新加坡是东南亚的明珠，虽然地方不大，但是影响力不小。很多华人呢都希望移居到新加坡。那么今天海叔呢一边乘车带大家逛一逛新加坡，看看新加坡的街景，一边和大家聊一聊新加坡在国际留学领域有哪些特殊的地方，以及它的移民政策有哪些独特的优势。好，现在呢海叔正带大家呢。这个穿越新加坡的市中心，那么远处的高楼大厦呢，就是市中心最繁华的一块。我们正在往那个方向行驶。现在大家看到的屏幕中央的这栋白色小楼，带着一条这个橙色的屋檐，那么它呢，据说是新加坡的正中心。现在呢，这是一个很有名的酒店，后面一个很大的楼是 WeWork，是一个协同办公的一个场所。没想到啊，WeWork 在新加坡占据了这么好一个地点。好，我们拉近一点，再看看这个新加坡的正中心。新加坡在留学领域还是很有影响力的，这得益于他们高品质的教育和独特的一个叫教育枢纽的概念。用英文来讲呢，就是 Education Hub。也就是说呢，在新加坡，它不仅提供新加坡自己的这个课程，同时呢，它也欢迎世界各国的大学和教育机构来这里呢开设自己的分校，那么通过新加坡呢，它一样的可以发放自己的这个大学文凭。提到中小学教育的话呢，新加坡因为非常重视这个理工基础，所以呢，它的中小学教育的品质也是非常高的。现在大家看到的右侧的这些高楼啊，是位于新加坡市中心滨海区的著名建筑 Marine One。虽然新加坡的教育也是师从了英国。但是非常有意思的是呢，现在在西方，比如说海叔住过的新西兰和加拿大这边，优秀的私立学校，他们小学部通常都以采用新加坡的数学教材为荣，作为一个宣传的卖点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呢？过去5年，中国流行把孩子在小学阶段就送出来留学，希望避免国内那种内卷。但是呢，家长通常都有一个担心。那就是孩子小学阶段来了海外读书，会不会把中文给丢了？那么在新加坡呢，就不需要有这个顾虑，因为新加坡是双语教学，英文和中文都教。事实上，新一代的新加坡人，他们的中文能力普遍的比老一代的新加坡人要好很多。刚刚大家看到的是市中心的公园，现在我们来到了海边，可以看到海面上停满了轮船。新加坡不愧是亚洲的航运中心啊！我是海叔，我的微信号是 tostudy99，欢迎大家加海叔微信。现在看到这个建筑呢，就是著名的滨海湾金沙大厦了。它的顶上有世界上最大的屋顶无边游泳池。如果您送孩子小学阶段来新加坡留学，是不用担心他丢掉中文的。那么英语呢？英语自然也很棒。不过呢，大家注意，如果您的孩子是在新加坡的公立学校读书，那么他的英语可能会有比较重的新加坡口音。如果您送孩子去国际学校读书呢，这里还说插一句，新加坡的国际学校是针对外籍人士开设的，新加坡本国公民是不能读的。那么在国际学校呢，您就不用担心有口音的问题了，因为新加坡国际学校的老师都是来自于欧美的当地人，他们的发音都是非常标准的欧美腔。那么作为中国家长，如果送孩子去新加坡的公立学校读书，有什么好处吗？当然有，那就是孩子在读小学、初中、高中的任何一个阶段，都有可能直接获得新加坡的身份，也就是所谓的绿卡。那么这里呢，需要说明一下，新加坡的公立学校不是你想读就能读的，是一定要参加一个政府的考试。这个考试的名字呢，叫做 AEIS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些白色嵌着这红色装饰条的房子呢，就是新加坡的祖屋。也就所谓的 public house，只要你有新加坡的身份，那你就可以申请购买这种房子，而且价格呢很低廉。这边呢就是 condo，也就是商品房了。那么他们的价格呢就会比祖屋要贵很多。新加坡允许未成年人直接申请自己的永久居民身份，这一点呢在发达国家中还是比较少见的。现在大家看到的呢就是新加坡的码头区，据说这片码头呢即将拆迁。现在大家看到的呢是通往圣淘沙的缆车，相当于一种高速公路吧，只不过呢是以缆车形式出现的。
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正在往新加坡的北面行驶，那么远离了市中心，继续往北走。接下来我们会看到新加坡的工业区。是的，新加坡虽然小，但一样保留了自己的工业。那么新加坡并不是说你能够考入公立学校，你就一定能够拿到新加坡身份的。这个呢，还取决于您孩子的学习成绩以及他的一些其他特质。在这一点上呢，新加坡政府没有给出明确的标准。它是采用邀请的方式，如果新加坡政府觉得您的孩子足够优秀，符合他们的需要，就会邀请的孩子申请永久居民身份。那么拿到身份之后的话，那你的这个学费也就会降低很多。坊间还有一种说法，那就是男孩更容易拿到新加坡的身份，原因呢也很简单，那就是新加坡的永久居民和新加坡的公民，那么在高中毕业之后都需要强制性的服2年兵役。不过呢，新加坡服兵役的话呢，还是比较安全的，因为新加坡没有什么天灾，更没有什么战争。而且在服兵役期间的话呢，很多时候你的训练啊是在境外进行的，也就是说呢，在服兵役期间你还可以出国。现在我们已经进入新加坡北面的工业区了，大家看到这些建筑呢都是工厂的厂房，不仅有这种单层的，还有多层的。那么再往北走的话呢，就是和马来西亚交界的地方了。待会儿呢，大家可以看到马来西亚的这个居民楼，非常有意思，大家可以猜一猜是谁盖的？据说这就是碧桂园修建的森林城市，你买了吗？